为什么在所有沿海省份当中，就只有福建的大城市全都挤在海边？福州、泉州、莆田、宁德、漳州、厦门，全省一共9个城市，愣是有6个城区靠海。说到原因，简直是逆天，因为福建的内陆地区实在是拿不出什么像样的空地给它建设大城市。纵观我国东部沿海地区，福建省的面积并不小，但是山地面积的占比太大了，号称兵家不争之地，并不是没道理的。古话说得好，福建是8山1水1分田，但仔细看地图你会发现8比1比1显然还是太保守了，因为肉眼真的看不到几块平地。其他沿海省份，无论是浙江、山东还是广东，内陆腹地都有大城市分布。虽然山区不少，但好歹拥有相当可观的一部分平原，例如浙江北部的杭嘉湖平原，广东省中部的珠江三角洲平原，山东的鲁西平原、鲁北平原，面积都不小。江苏就更不用说了，全省就没几座山，但是整体位于东南丘陵地区的福建却没这条件。这块区域是整个南方地区都少有的山脉连片的区域，你仔细看地形图就会发现，内陆地区可以供城市扩张发展的河谷地带都非常少，不仅少，而且面积都小得可怜。面积稍大的平原几乎都位于东南沿海，其中包括福州平原、漳州平原、莆田平原和泉州平原。这也直接导致了6座大城市全部靠海，3座小城市挤在深山的奇特景象。而即便是这样，平原面积还是不够用，所以你可以看到，福州几乎把整个福州平原能用的平地开发殆尽，建成区直抵山脚下，厦门岛寸土寸金，房价更是比肩北京、上海。